还是路亚好钓哦，钓什么手竿？好久没有给你们拍实战钓鱼了，他们说这里有翘嘴、青烧。中鱼，中鱼！来吧，宝贝儿！哦耶！青烧。现在开的是2档的刹车，基本上轻微的扎线都不多，说明咱们现在水滴能玩的技术还是可以哦，是不？能开到2档了刹车。小跳，收线，小跳，小跳，小跳，跳，再跳，没口，没口，咱们到边上这儿就云收了，马上要挂底了。诶，我还以为是给口了，挂底了，打个对面看看。差点锁到人家手竿的窝里面。这个是个流水，咱们就得云收了。喂，哇，要注意，这个蟹力有点松。哦，哇，这个微物感钓鱼就是爽啊！我去，哇，这要线，这要线，这要线。哇，好大的翘嘴，冰丝虾，这个钩都给我拉断了，你们看看，好猛哦！还是路亚好钓哦，钓什么手竿嘛？钓一次空一次，你看，钓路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个翘嘴，一根这个鲶鱼。哎，你们帮我看看这个到底是什么鲶鱼？我真的不认识它，它也这么长，你说跟那种土鲶鱼吧，那个嘴型又不像。本来我打算养一下的，结果好像有个应激反应，弄死了，昏迷了。看那个眼睛，反正应该不是唐丝，对吧？应该不是唐丝，唐丝的话没有这么长，而且也不是这个颜色啊，唐丝是黑色的呀。钓路亚，你们有没有钓到这种？漂亮！钓路亚吧，朋友们，不要钓台钓了，不要钓手竿了啊！路亚资源好啊！